包子在干什么啊？睡觉。没有一点别的表示吗？没有。很可惜，没有你想要的妥协啊、谅解啊之类的东西，所以我很担心。我认为，以你们现在对彼此的态度，很可能两败俱伤。混蛋，脾气臭的跟他娘一样。我来是要提醒您，您打击他的自信，就是打击包氏的未来。我打击他什么啦？哦，我真的不知道我打击他什么。我除了不想退出之外，我也愿意扶他上马。我得过癌症，要是再复发的话，我真不知道我还能活多久。所以现在最重要的是，你告诉他，只要他让我回去跟他一起开会，别天天想着把我给搞垮，赶我出局，那就什么问题都没有了。现在公司的状况就是，不仅他为难，下面的人也为难啊。这公司的人不知道该如何站队，几乎都停摆了，每天损失多少钱你知道吗？他非要把我气出脑溢血，他才开心，是不是？我告诉你啊，他要是不姓包的话，我早把他处理掉了。问题是你把包子当什么了？他妈妈现在还躺在医院，你就用各种手段的来制约他，扶他是这么扶的吗？我看您更像是对待仇人一样的在提防他。当然，亲手打下了江山，谁都不愿意舍弃。但是现在包氏的问题你也看到了，我相信你更不愿意看到他们一点一点的摧毁包子，摧毁他的理想和自信。抱歉，我那是在自保。那我也提醒您，包子即便什么都没有，他还有我。我即使不搬出魏国强，最不济，我可以用我的钱，让他重新创业。可是，在那个时候，你就没有儿子了。威胁我呀？真不是威胁你。你很厉害啊，你真的很厉害。这包一凡找上你，我不知道是福还是祸啊。我并没有比他厉害，只是他比我更在乎你们。所谓关心则乱，我回上海了。这么厉害，不留下来帮着包一凡吗？包子总要学会长大，但他长大的代价，很可能是毁掉包氏。这样的话，你们做的预算难道没有问题吗？这瞎扯什么呀？都扯西扯，说点正事儿好吗？你们是不是有点解释跟他没用的？现在说的就是这样，预算就有问题，就是4亿。哎，田医生，你说什么？我爸怎么了？不是他怎么能由着他来呢？赶紧送医院去！不是他不去，绑着也得送过去。不是，行了，您也别着急了，您先照顾着，我再派人过去。小包总，包总没出什么事儿吧？也没什么事儿，就是在家里突然晕倒了。我先打个电话啊。昨天好了。哎，安迪，你在哪儿呢？快到南通了。哟，那太好了，你赶紧去我们家一趟。是这样，我爸前天晚上突然发病，本来是送到医院里抢救，情况已经稳定了，在家里休养呢。可是刚才家庭医生给我打电话说情况有变，马上得送到医院里去观察去。
不是我爸他不去呀，他之前就得过癌症，我是怕。我知道。我这边还开着集团会议呢，一时半会儿走不开。你赶紧去我们家一趟，看看到底什么情况。如果真的得去医院的话，别耽误着，赶紧送过去。我忙完了就过去。嘿，你确定你跟你爸爸演这场父子情深的好戏，把你爸请回来？是，辛苦你了。OK。小包总，包总没出什么事儿吧？是啊，没什么大事。有病不能一个人不去医院啊。医生怎么说来着？没事，我已经安排人过去了。来，咱们继续说嘉华的事。我跟您说过了，包总身体不好，您等他身体好了再来好吗？我跟你说过了，真的。包总病了，现在不方便，你等他好了再来吧。我跟你说了，包总病了，等他好了再来呀。包总，你看。谁呀？是我。包子让我来看您。包总，你看。没事，下去吧。哎呦，这戏演得太像了。搞得我都以为是真的了。没办法，这包一凡坚持要搞这个面子工程，每天叫这个家庭医生来给我看病，哎，恨不得把这个戏啊演得越大越好。还好就这几天，要不然真的把我病给闷出来了。好了，那咱们继续把戏这个演下去吧。啊，那我去那边工作了。好。哎，对了，那公司的事你听说了吧？你现在还怀疑我的诚意吗？你们父子齐心，包氏是最大的赢家。继续，我也等着去看我爸。我知道你们都担心我爸，我明白。毕竟我爸之前得过癌症，再加上他现在年纪大了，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发生。不过，请各位放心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一定会保证各位股东在集团的利益照旧，也会让集团平稳度过。包总，其实嘉华工程的预算也不是什么大事，包氏地产和包氏集团本就是一家人，凡事好商量。老李，你刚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就是刚才就是这么意思，你什么意思呀？我爸妈身体都不太好了，也都老了，现在我们家就剩我了吧？我也知道，在这之前有一些小矛盾、小误会，可不管怎么说，关起门来大家还是一家人。李叔叔，那是我爸的兄弟，是看着我长大的。小刘，跟长辈说话，那得有跟长辈说话的样子，得尊重。不是，跟你讲没事就没事啊，没有啊，什么倒了？我没有啊，只是在演戏啊。
这老刘跟老李呢？他们也相信了，都倒戈了。我没事儿，我没事儿，跟你讲，没事儿就没事儿。混蛋！包一凡，算我！包一凡耍我，他耍我，你知道吗？全公司的人都知道我得了癌症啊！这小子居然拿这个来设计我，企图让我在家里躺着休养，派人照顾我，还千叮咛万叮咛，这件事不要泄露出去。哦，那头在公司里面，他就故意把这个事情搞大，让我的人以为我癌症复发，我马上就完蛋了。好了，现在我的人全部以为我没指望了，统统倒戈了。啊，厉害！你说他在骗你？他为了让那帮老陈上当，连你都骗。陈叔叔，甘肃有一个项目对公司西北的战略布局很重要，要不劳烦您帮忙扶持一下。您看，您德高望重。资历深，人脉广，除了您，我还真想不出第二个人选了。只要您过去，您就是西部地区的总经理，所有的业务、拓展跟决策，您来做决定。工资待遇增加30%。包一凡，我从小看着你长大，啊，没想到你比你爸妈还好。陈叔叔，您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是您对这项目不感兴趣啊，还是您觉着这项目不好啊？包一凡，你别忘恩负义了啊！这段时间，集团里好多事儿，陈叔叔是没少操心啊，看来是累着了。要不然这样，您先回家休养一段时间，等什么时候这精气神养足了，或者说您想明白了，再回来不迟。之前呢，我总认为他做事不够高明，手腕不够，怕被人骗。可是现在看来，我养了一只比我还厉害的白眼狼，连我亲信都半信半疑、拐弯抹角的打听我身体状况。现在的状况就是，即使我站出来跟大家说我身体没事儿，也没人相信。厉害，真是厉害啊！我跟他妈斗了一辈子，什么阴招神招我都用过。他用的这招比我还厉害。要不是那个笨蛋是我的话，我真想替他拍手叫好。行了，小子做事啊，跟我当年一样，但比我狠。把公司交给他，我放心了。
我要去上海了，都交给他，我不管了。我走了啊。李姐，备车。赢了，我们赢了！安迪，你是没看见老陈那德行，真是解气呀！还有啊，所有不听话的全都让我给开了。这事儿得谢谢你，也只有你才能搞定我爸。还有啊，幸好这事儿提前没有跟你打过招呼，要不然我就没法证明咱们俩能配合的那么默契，珠联璧合，神雕侠侣呀！恭喜你啊，包总！以后包事你一个人说了算了。什么意思？你心里明白？我明白什么呀？我不明白。哦，是那个老头又跟你胡说什么了是吧？没想到你也变成了一个和他一样的人。我跟他们不一样，我没他们那么混蛋。你给你爸设了一个连环套。他活该，是不是他利用我们把我妈逼到医院的？他活该。包一凡，你连我也骗，我也活该吗？安迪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要骗你。可我只有这么一个机会，如果不瞒着你的话，很有可能就被我爸看出破绽。我一定要打败他。因为你痛苦，所以你就一定要打败他。对，我是很痛苦，我总得做点什么吧。我一定要把公司拿回来。我恨他。我也有恨的人，比如魏国强。但是我不能因为恨他，纵容自己做和他一样的事情。我之前之所以不让你那么做，就是很害怕你会变成像你爸一样。不，我绝对不可能变成他那样的人。我发誓，我绝对不可能变成他那样的人。安迪啊，你瞧瞧我这一家子，支离破碎，亲朋好友唯利是图。我爸呢，同样也恨我，恨不得立即把我扫地出门。我妈现在躺在病床上，什么时候能醒过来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安迪，你相信我，我不会再骗你了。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。你还有我啊。你把资料发我邮箱，我看一眼。好，拜拜。安迪看着包一凡的睡脸，心中温柔如水。不知从何时起，友情、亲情、爱情，绑住自己的东西越来越多，而他却甘之若饴。也许人生本来就是带着镣铐的舞蹈，那些束缚住你的东西，恰恰也是最美好的。它让你患得患失，而又充满希望。亲爱的，可能最近会比较忙，应该是没有时间到上海来看你。你不是想改革包事吗？现在是最好的机会了。
你放心，年底我也很忙，估计也没什么时间想你。马上就要分开了，连句哄我的话都不知道说，很受打击。乖乖工作，下周末我去陪我弟弟，再下周末来看你。嗯。